香的黄昏的故乡。黄昏的故乡。哦，黄昏的故乡。谢谢啊。这条是台语歌呢。啊，台语歌啊，好听，好，很好。黄昏的故乡哦。啊，没问题吧？好，我你要有问题的话，我来唱。哦。算了，那就直接请你唱比较好听。不，唱，我只会听，不会唱。唱要这个 KTV 啊，或者卡拉 OK 里面。谢谢现场跟我们点播这一首《黄昏的故乡》，希望大家喜欢，谢谢。